哥哥，风17。啥？做17？壳、主板，还取好多东西呢，妹妹。不带了，哥。你看够不？我看一下啊。尾插无线充震动扬声器，前后置摄像头卡槽，那配件是够了，还缺屏幕和电池呢。没事儿，哥，屏幕我也带了。呵，还买了个拆机屏。对呀，刷你视频都刷冒烟了，就这点东西。行吧，那电池带了吗？电池我已经买好团购了。啊，团购下单了是吧？行，那先这个东西都齐了，我开始帮你安排了。喂，哥。行，妹妹请你喝水。谢谢哥。安装尾插，安装震动，安装扬声器，安装无线充，安装前置内容组件，安装后置摄像头。妹妹，这是你下单的电池，安妮超光循环的，我这就帮你装好。有保吗，哥？有啊，咱们是保1年，并且还有7天免费试用，7天之内可以随时退换。那我6天一换，6天一换行吗？我老换电池。那你就看你扛不扛揍就完了。我这么可爱，你舍得吗，哥？我跟你开玩笑的，这么好用的电池怎么能退换呢？我也开玩笑呢，哥。我看你天天拧螺丝，太紧张了。你可真行。哥，这贴的啥呀？这是防尘防水胶，咱们作用就是贴好人以后做好防尘防水的。这太棒了，这回出漂流不用带防水袋了。那也是尽量避免注意进水。行，哥，我都听你的。安装屏幕，热压3分钟。好，时间到。哥，这边快好了。对，马上就好了，还有个底部螺丝，我帮你拧上。哎，螺丝刀怎么掉？能帮忙吗？不用，我自己来吧。给妹妹，你的17 Pro 帮你做好了，这是电池套餐送的钢化毛的充电器。哎，哥，你真太好了，我也有17 Pro 用了。